嗨，大家好。昨天我跟我女儿在一条线上班，我女儿被气哭了，哭得好伤心。因为的那个位置，原来做的方法，是没有堆货的，都是做得很顺的。然后突然间经理又把那个另外一个方法叫他们另外换一种方法来做，而且还做不习惯的那样的方法，然后就推漆了，推了一大堆在地下，那些管理也不怎么会安排的那种啊，管理也是这样眼睁睁的看着一个小孩子在那里推一大堆的货。因为我女儿也从来没有在流水线上过班哦，其实没有上过流水线的班的话，不知道流水线是怎么样啊。流水线上面真的是很累很辛苦啊。流水线都是很快的，要做很快的，所以说我的女儿在流水线上班真的是很辛苦，而且她又是在拉尾打包装的，拉尾打包装是比较辛苦的，人家在前头做多少，她在拉尾下面就是要做多少的。我是在前头下的货的啊，因为我们两母女来到这条线呢，那个领导安排就是我在拉头下货的啊。你做不快的话就被领导骂，你做得快的话下面又跟不上，下面又手忙脚乱的，都很累的。所以说他又安排我女儿在拉尾那里很辛苦。我女儿就这样，她改变了方法的话，我女儿在那里就是很辛苦啊。我女儿都哭了，我看见她哭得好伤心，我也掉了眼泪了。就说你们如果小孩没有做过这种工作的话，千万不要给他做那个流水线的流水线的工作啊，的确是很辛苦。而且如果碰到领导不会安排的话，真的很难做，很辛苦。我女儿看见推了很多机器在那里，很多货在那里，她心里也慌，心里也急，她又怕领导骂，所以她看见一堆的货在那里，心又急又害怕的那种，所以就哭了，眼泪都哭哇啦啦拉了下来了。然后我就下去跟领导说，想办法怎么样解决嘛，这堆货嘛。然后他们才过了第二天，他们才解决这堆货，所以我女儿又换回原来的那个方法来做，就不堆货了。唉，看见女儿这么伤心，我也跟着伤心了。以后出来找工作的话，不要给他做那种流水线的工作了。好了，你们有没有做过流水线了？有做过流水线的就知道是怎么样的苦了，怎么样的累了。好了，本期视频就分享到这里了。